跟着月亮姐姐和拔布一起学英文，打比打 go。Mouse。今天我们要学习的单字是 mouse， 老鼠。Mouse， 老鼠。Monkey， monkey， monkey， monkey。Moon， 月亮。你学会了吗？跟着我们和拔布学英文，下次见。